今天我们都回我婆婆这儿了，我姐今天休息，我们一起回来吃顿饭。我娃准备包饺子，搁这和面呢，荞麦面的，荞麦面搁这白面，咱吃蒸饺吧。中，买的牛肉，咱搁这儿圆葱，牛肉圆葱。要不太腻的慌，咱吃过牛肉圆葱，好吃啊。我说那个面馅的好吃，搁这儿牛肉圆葱大蒸饺。它搁这咱包蒸饺。中。太腻吃不下气。那我去剁馅儿去，我把牛肉剁了去。中，剁了吧，你咋乐多儿啊？下去，上姑姑那去，快去。今天咱们吃饺子，你吃吧，乐多。他不吃，他饿着了。吃蒸饺吧。吃啊。这是2碗白面，1碗荞面，开水。热水烫它，烫一半儿，那一半儿搁凉水，它不也软和吗？要不崩硬。给乐多单和出点来吧。中他吃，不用他吃。那天是头天做没吃吧？看着黑了。第二天就吃了。今晚还给他包黑的吧？中啊，中，吃吧。啥都吃。揉好的面搁这醒一会儿。中，在这醒着吧，咱去弄馅儿去。李博搁这剁馅儿呢。我剁到一半，我想起来，我为啥不能用卷儿机剁？中，你剁的好吃，还是剁的香。放点圆葱，放一个就行，吃点味儿就行，还是肉的好吃。做这个牛肉圆葱馅儿的，啥都不如肉香。那就搁一边剁馅一边搁点水，好吃。对，好剁，它不崩。中，咱就收起来吧，收起来，收块去吧，收。腿碎的不好，是吗？有点那个块儿更好。要不你吃不着肉。我都寻思给它打成肉泥去做成。那你更吃不着了。再把肉馅和上，搁点酱油，搁点生抽，点花椒，13香，我搁点13香，再搁上点盐。肉馅，肉馅就搁这煨一会儿，煨一会儿完了还搁点油，这光搁这个不香。我还往边上放碗水，不辣眼睛了，说它辣眼睛。收到肉馅里，头一回吃这馅儿。你妈不吃这个馅儿，圆葱她不吃，葱花也不吃。最后浇上热油，呼啦一下，这油可不少，多搁点松了，咱上午就包好。打你仨了啊！你打我仨？这都打我吗？没有说话。你的吧，好嘞，都是你的五十吧。嘿，起来包饺子了！嘿，好不容易休息一天，休一会儿。他现在是已读不回，你知道吗？他睡着。李博包饺子可好玩了，倒着包，看。那管我咋包，我能包回来。大蒸饺，吃一个是一个，两个让你造饱了。人妈自个儿大点切的啊。包大的，都包完了。包完了一会儿蒸上它。这些可不少。装锅开蒸，这2层，2层那还有点儿，中间做个盆儿，2层，大不了就行。这就挺好啊，2层。我就切海带，拌个海带丝儿，凉菜。还用那个啥吗？炸点那个辣椒油吗？有吗？有辣椒。很多人搁那玩呢。多少时间呢？到点儿了，掀锅。哎呀，一锅大蒸饺。捡出来。这大盘捡出来，哎呦，要翻车吧？得烫着啊。就能吃香的。多香它不嫌我香。你这个酱油啊。
吃饭嘞，大桌。看这新鲜海带。没锅的碗呢？没事，我这那个干的喷一声。你把饺子好吃吧，都是油啊，都是油。香那样的。哎呀妈呀，热多不能喝，有刺。我不喝。有刺。要喝酱油啊！荞麦面牛肉馅儿。妈妈，嗯，你看我跟你狗牙一样。看，这水了，我要好好做了。好，那今天还不自己吃饭了？妈呀！还让姑姑喂上了？你自己不吃挺好的，在家。没有，没有啊，不会吃了。没有酱油了。哎呀，行了，你就搁点就得了。这不有姑姑吗？你让姑姑喂了。啊？愿意吃香肠。